中共在平潭造机场，我们从军事上去分析，它这个是没必要的，因为一旦台海作战，一线机场都保不住，这个是常识。所以说，中共现在的基本上比较先进的飞机都放在二线机场。你比如说在南昌啊，在安徽的芜湖啊，在江苏啊，在二线机场。二线机场距离远一点，它这个你导弹打过来的留空时间长，容易防卫。啊，一线机场基本上如果打起来都保不住。就凭台湾的导弹这个攻击，它的一线机场是没有问题的，它都是基本上在500公斤之内。那么一线机场都保不住，你造一个平潭机场，你能保得住吗？台湾的火炮就可以打到平潭机场。所以说，我认为平潭机场它不是用于军事对台作战的。但是呢，有一点呢，我在凭我的一种感觉啊，就是中共对台，它基本上采取的是就70%是渗透、统战、瓦解，它并不是说要直接的对台湾进行军事进攻，这个我们把它删去开，它只有30%的可能进行武力。有军事动作，70%的它的主流还是统战。那这个机场造的干什么呢？我在这里也提醒台湾方面，因为我这2天也看到了台湾空军的什么司令的，好像很多飞行员跟中共有勾兑。那么这个机场将来会起到什么作用呢？就是台湾空军的飞行员叛逃。飞机一起飞就下来了，我们不得不反。这个话呢，提前放在这里。中共如果要打台湾，他肯定是找到他有利的时机。台湾人心涣散，啊，现在台湾我也知道，就20多万军队，真正的中共来个100万军队，大家一看打不赢，那会不会产生叛逃？就是我打不赢，我跑了，我也没地方跑，再加上中共会给他许诺金钱呐、美女啊、什么政策都给你，不能保证说台湾的飞行员就不会跑，台湾飞行员也跑过，对吧？什么黄志成啊、李大为啊，是吧？包括还有一些民航机。那平潭机场如果造好了以后，跑起来就更方便了。所以2个方面去认识，一个它不可能是用于对台作战，太近了，一线机场都保不住，它最初这个没有用啊。如果从商业角度上说呢，你修个平潭机场的意义也不大。你两岸如果和平统一以后，通航了，飞到平潭机场，油门再推一下，加一下就到台湾了，何必在平潭再搞个机场？那个统战的需要，有这方面考虑。因为我在海军航空兵干了20多年，中共的海军方面，中共防止飞行员叛逃，他宁愿摔3架飞机，他都不愿意跑1架飞机。那现在是不是就在有这个企图啊？我只是说谈谈我个人的观点。平潭机场就是这么个情况。